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鬼鬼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来玩点太古达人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测试一下它的一个周边，叫做扩充的鼓棒，像是这个的样子。没有错，这次我们想来测试这个用动态眼周会不会更好用，这样的感觉。然后你可以把手把呢牵在里面，它其实不是什么高科技的东西，它就只是一个棒子的形状，但是呢，就是可以把遥控器放在里面，然后你敲起来呢，会更像拿着鼓棒的感觉。但是这个呢有点轻，因为上面这个不是木头，它是塑胶的，有点没有重心的重量。但是我们来看看这样握起来会不会更好敲，有更敲这种太鼓的感觉吗？我们来试试看。那这边呢，我会准备一个可以敲的东西，有点像代替鼓的样子。这样，我们等一下就拿来敲这个，看会不会更好敲。这样的感觉，好，要来喽。可以。好像还可以，但是这个判定，其实我们不是判定敲下去的那一瞬间，而是敲下去然后弹回来的那一瞬间，所以有一点点小偏差，就是它不是真的鼓，它只是一个代替敲的，跟我们那个真正鼓面的输入有点会慢一秒的感觉。那这次我就用敲空气的方式好了，看一下差异到底在哪里。好像敲空气比较好敲哎，因为敲这个感觉有点多此一举的样子。因为真正的输入是这样，空龟呢，它的输入感应会比较快，比较灵敏一点点。有这鼓棒呢，确实握起来比较像在打鼓的感觉啦。No!
感觉还可以，但是呢，不知道是我太用力还是怎么样，就是虎口这边会有点痛。只是它感觉还是太轻了，就是没有重量感，敲起来是没有那个感觉啦。但是呢，会比较好挥一点点。那确实是有比原本的手把呢来的好握一些，因为原本就这么短。那这边是增长两倍，比较有那个握鼓棒的感觉。但是还是有个问题，就是你随便一碰到，灵敏度很高，就是你不敲那只手呢，千万不要乱动，好不好？这边不敲的话，动一下它就感应到了，所以要小心这个感应的问题，真的很灵敏，所以你要小心，真的不要动啊。另外一只手敲就不要动，不小心晃到也会，你像太大力啊，身体在晃的时候，也许这边就晃到了，所以真的是要控制好力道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太鼓达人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会，大家拜拜。